维修价格的话，我们报2600。哪个地方在哪个位置？要那个之后才能跟你讲，干嘛？来处理一个漏水的问题。这是一套出租房，受客户的委托来检测一下漏水。它会渗水出来，就现在是阀门是关着的，它上面没有水，然后阀门一打开，这边马上就会渗水出来。马上就会渗水出来。对，我现在去开一下阀门。先不开。他一直很好奇这个房间里面有些东西。酒啊，红酒、茅台。啊，您是做红酒生意的吗？我自己喝的。啊。话不多讲，直接打压测试。看这个透明气管里边的水柱了吗？在快速的往水管里边顶，说明这个漏水量很大呀。我们那时候说，他们拿过来的是。这时候用听漏仪到处听一听，看看能不能听到异常的声音。宾馆啊，自己摔跤对不对？浴帘是放在浴缸里面的，不是放在浴缸外面的。对。好多人到现在不会用的。不是说。其实在这个地方我已经听到了漏点了。宾馆里要摔跤的那个，现在科技性的，以前我帮。行了，可以了，找到了。哪个管子来呢？然后给你报一下维修价格。维修价格的话，我们报2600。哪个地方在哪个位置？要那个之后才能跟你讲。啊。你觉得可以，我们才跟你讲的。需要弄多少？今天就能弄好。需要弄多少东西呢？不要弄多少东西，反正就是我们报这个价格。我弄得多的话，破开哪个地方吗？对。然后恢复也恢复。也修复。但是瓷砖的话，我们是什么呢？我们尽量给你缩小的很小，然后给像这种发白的，我们就用一些白的东西给你填平。稍微优惠点吧。那你说多少嘛？我跟你说，我说我报价2600，对不对？那明显这个说白了就是你可以还，但是你总会说你要优惠多少，对不对？你如果说不出来，那我就这样的，我们也不玩虚的，我就给你报一个我能觉得我查出来的漏点，我觉得我能做的价格，2200块钱。2000块钱，好了吧？一口价，好了吧？行吧。我也不是做生意的人，你看我价格都不会谈的。行吧。我坐办公室的，也不做生意的人，平时这种家里事情我老婆管的，我都不管，她因为出国了。谈好价格，修好2000块，来让你们听一听漏水点的声音。漏水的就是这根热水的内丝弯，咱拆开来看一看。这个内丝弯的丝牙有着明显被破坏过的痕迹。这个被取断丝取坏了吧？取断丝之前那边就在漏水了。按照我的分析是，以前角阀老化需要更换，然后角阀拧断了，丝断在里边，找的其他师傅取断丝，取的技术不是特别好，丝牙被钢锯条拉过，所以说已经失去了密封的效果。咱这边用3圈的这种生料带再重新缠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止住漏水。重新打压测试，发现还是不行，气管里边的水柱还是往水管里边一直在顶。那没办法了，这个内丝弯肯定要更换掉了。焊好接头，装上角阀，咱再做一个打压测试，
看看还是否有其他地方漏水。好了，压力没有波动，修复完成。水管漏水处理完成，感谢您的观看。